好了，这期我们拿麦卡伦对比一下琼英心经啊。那这两者的差距呢，在昨天的视频里面已经说的都差不多了哈。但不是每一个小伙伴呢都看我每一个视频的，所以呢这些差距还是要再说一次啊。首先呢就是集气方面的问题，相信大家抽到琼英心经呢第一个吐槽的就是这个集气啊。琼英心经的集气确实差，但是这个麦凯伦和极阴战歌同样差，所以呢这类车的通病就是集气差。然后转向方面的话，这个琼英心经的转向对比迈凯伦来说呢，确实是要难受很多啊。可能有些小伙伴跑难度中等的地图没觉得有什么，但是当你拿这辆琼英心经去跑难度高的地图的话，你会发现一个差距啊，就是失误率特别高，这个转向呢路线不好找啊。再者呢就是琼英心经氮气有点短，这点呢对于有些需要氮气长的地方来说呢确实比较难受啊。不过呢琼英心经它的小喷时间长带来的舒适性也是比迈凯伦好啊。那最终呢我用这两辆车反复跑，发现他们的成绩都在 0.5 至 0.7 秒之间。免费车嘛，有这强度的话已经真的很不错了。